感知中国力量，军事纪实。春天，当北方的小草才开始发芽，位于潇湘大地的这片山林却早已郁郁葱葱。眼前这位正和乡亲们一起在树林中劳作的老人叫刘德金，他从大山的孩子成长为共和国装备战线的一名将军，退休后又回到这片大山，决心在有生之年为生养他的贫瘠故乡做点实事儿。他这个到外边去的机会很少，外面有好多事的话呢，包括一些先进的理念啊，先进的管理啊，一些这个先进的一些好的做法啦，他们都不清楚。这样的话呢，需要有那么一个人呢，来给他们一起帮助他们啊，这样的。经过几年艰苦奋战，沙园村的路通了，灯亮了，水来了，乡亲们的腰包也渐渐鼓起来了。2008年，刘德金又出资20万元承包了家乡500亩荒山，在贫瘠的荒坡上种植树苗。几年时间，山坡便披上了满眼绿色。当林业部门找到刘德金办理林权证时，他却死活不肯把山林办在自己名下。现在刘德金又和乡亲们一起动手，平整了7000多平方米的山地，建设起别墅小区。再等3月，这个房子的话呢，基本上都盖好，盖出来以后呢，大体上就这个样子啊。这个到时候欢迎各位啊，到时候来看啊。多年来，刘德金带领乡亲们不仅改变了家乡贫穷落后的面貌，也用一份浓浓的赤子情怀续写了一名老兵的新传。就在刘将军带领沙园村的人们植树造林奔小康的时候，在燕山腹地18里村，一位叫包广鹤的大校村官也正带领着乡亲脱贫致富。这是包广鹤辞去村委会主任2年后再次回家探亲，车刚到村口，包书记回村的消息就迅速传开。不一会儿，在包广鹤大哥门前聚满了前来看望他的乡亲。包广鹤热情地和大伙打着招呼，聊着家常，乡亲们围着他没一点拘束，这个场面仿佛回到了他任村官的时候。2003年春节，包广鹤带着妻儿回18里村探亲，家乡的落后深深地触动了他。那年给我印象最深的是，就是开春了，这老百姓啊，他怕那个出太阳，因为小苗从地里长出来之后啊，怎么着呢，这个一晒都蔫了，他没有水，说天旱没水。说那年给我印象最深，我一看，我说地里有水怎么不去打呀，不去浇地呀，老百姓没有钱，没钱他打不出来水，因为现在不是分田到户嘛，各自为政。哎，我这一看没有集体的力量也是不行，我说怎么办呢，我就跟我媳妇商量，我们给捐他2口井。乡亲们知道他退休后，全村38名党员联名按手印请他回村带领大家致富。2003年7月，18里村举行村委会选举，包广鹤以96.7%的高票当选村主任。于是
包广贺辞去在地方公司的高薪工作，在十八里村一干就是十年。十年里，村里由负债30多万元到拥有100多万元存款，综合排名也从全镇32个村倒数第二，变为遵化648个行政村的文明生态样板村。面对各种荣誉，包广贺在日记中写道：“我是共产党员，又是退休干部，受党教育多年，尽我的力量发发余热，这是我的本分。”乡亲们对卸任村官包广贺的热情，就是对他十年付出最好的证明。这位被老伴搀扶着的老人叫梁桂兰，十多年里每隔一天，他都要大清早倒两趟公交车赶到20公里外的医院做血液透析。2004年，从总装某设计所退休后，梁桂兰就患上了尿毒症，生命一直靠血液透析维持，但病魔没有击垮梁桂兰，她和同样身患重病的老伴任玉红相濡以沫，在人生路上努力寻求着快乐感恩的老年生活。他们写诗作画，为灾区学生捐画捐款捐物，在自己并不宽裕的情况下，为河北吴桥一所希望小学捐款25万元。他们邀请我们到那儿去落成典礼，去看了。他们开始呢，以为我们去参加的时候，以为我们是什么大款呢，来捐献的。实际上我们说不是，而且他们也知道，后来我是得了这么重的病，还能够想到这个，助学的这事儿，他们也很感动。为了这所希望小学，梁桂兰夫妇生活中能节省的地方全节省了。他600路以上车不坐的，非要跟我坐600路以下，坐1块钱的车，就这么这样。这个他的子女，我的儿子女儿都是他抠，是抠门，特别抠，自己身体都可以不要，更不要说我累了叫我打底，都是阻止我打底的。学校建成后，梁桂兰夫妇经常去学校送书送物，每次颠簸回来都会难受几天，但过一段时间他们还是会去那里看看。每当看到孩子们在校园里快乐地学习成长，两位老人心里就充满了无比的幸福。把夕阳之爱献给朝阳下的蓓蕾，关爱培育共和国的下一代，是总庄许多老干部共同的追求和愿望。彭志军老人是新中国的第一代坦克兵，作为战斗英雄，曾在战场上屡建功勋。离休后的他，靠着退休金，近乎执拗地坚持捐资助学，年复一年。在昏暗简陋的家里，说起捐资助学的事，这位铮铮铁汉却为自己能力有限，不能更多的回报社会，留下了遗憾的泪水。战场上面我没流个泪，打仗那种这么苦生死关头我没流个泪。我这个事对全国最短的事太少了。妈太小了，刚成为一点生意，只要我还活到90岁，我一定要捐献20万
现场物资加起来只有11万多一点，我要买20万。走进老八路刘勇的家，很难让人相信这里住的是一名高级干部。这位老人在含辛茹苦拉扯大7个子女后，又和老伴儿将多年省吃俭用积攒下来的存款捐给社会。最后，夫妇二人还相约把遗体也捐献出来，用于医学研究。所以说，我们两个就是这样的进行了登记。拿回来以后，我那老伴儿都是正好4年的时间。2002年，他2011年年底12月31号去世了。我们指定了执行人，他先去世，我都是执行人。我要先去世，他是执行人。遗体捐献了，已经我亲自把他送到了这个东单3条医科大学的话的那个捐赠处登记处接收站去了，亲自送去了。现在的刘勇老人会时常擦拭老伴儿的遗像，回忆往昔的日子，谈起和老伴儿共同献爱心的事情。他说，我想这是一名共产党员的本分。红日照遍了东方，自由之神在中天阁。每一个清晨或黄昏，在总庄西安第二干休所的凉亭里，人们经常会看见一位耄耋老人高昂着头颅，唱起激昂的战歌。这位当年的冀中老八路唱着战歌打败了侵略者，又唱着战歌走进巴丹吉林沙漠，一路唱来激情豪迈。他们这一代人人生如歌，像冲锋号一样穿透岁月，穿透着人们的心灵。我们在太行山上，江南的梅雨季节，乍暖还寒，雨米天昏，雨中的无锡看守所显得肃穆森然。老新四军马杰民坚持在这样的天气到这里配合教育少年犯。看着眼前这些本该坐在教室里学习的年轻人，老人心中百感交集。他的谆谆教诲就像一股股暖流，融化着这些失足少年的心。只要你我自己能动，你什么时候打电话给我都行。你放心，我呢不是呢这个为名为利，我在为呢教育后代，是我自己共产党员的，是我这个老兵的应该做的实事。在近西北高原，也活跃着一位离休老兵的身影。他就是被师生亲切地称为“爱的使者”的刘庆昌。他长期担任太原市朝阳街小学校外辅导员，多次应邀为朝阳街小学和基地长征学校进行传统教育，用鲜活生动的事例大讲国防科技的发展史和基地的创业史。这样有威望的一个校外辅导员的介入，孩子们在这个活动当中真的知道了什么是尊老爱幼，知道了该怎么活动，该怎么遵纪守法。所以我觉得让我们的德育工作，说实在话，我用3个词来说：丰富、真实，而且有效。刘庆昌还为基地子女学校捐款，改善教学设施。学校全体师生为此写来感谢信，表达对老人的感激之情。感谢信上歪歪扭扭的签名，
道出了大山里的孩子对刘庆昌爷爷的真诚敬意。现在教育下一代的问题啊，是最最重要的一个突出问题。我们平时讲的，孩子是希望，是未来，最根本一点就是教他们树立，人生正确的叫做人生观和世界观，再一个呢就是要有坚定的理想和信念。每当庄严的国歌奏响，五星红旗冉冉升起，刘庆昌老人的心中就升腾起一种责任和使命，那就是在他有生之年把全部心血都倾注在关心下一代上。这位风风火火急着出院的老人叫孙家金，他要赶在六一节给小学生讲战斗故事，医生怕他容易激动，给他带上速效救心丸。外面冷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孙家金从小参加新四军，一生经历无数次战斗，身上至今还残留着三块弹片。他晚年最大的愿望就是把历史告诉后人，为革命传递新兴之火。也就是在今天，我不忘人民，不忘老百姓，这是我的头脑里边对人民的感受，对人民的感受。叫我讲这个问题，我对这个问题比较深的，我感受比较深的。所以今天我跟老百姓讲整个战争，其中就讲到一个不能离开人民的支持。我讲故事从来就没有讲过单独解放军怎么打仗，从来这里边就掺杂着人民怎么支援我。每个月里总有几天，90多岁的施光华老人都要从这座旧楼长长的楼梯上上下下，到新四军研究会无锡分会参加会刊编辑工作。旅行下来，如果身体精力允许，还是多学点东西，发挥余热好，还是消极的养老，光是在家里闷在家里好，我考虑啊，要积极养老，晚年也要学点东西，学习不能停止。我们这里许多老同志都很注意学习的，那么我考虑晚年要做一点事。这个三百家市场比较小，但是其实离休后，施光华先后担任了干休所老干部大学校长，参加了无锡新四军研究会，以旺盛的热情奉献着自己的余热。为了征集整理苏南地区抗日斗争史料，施光华和几位同志一起几年之内遍访了相关全部县市。作为干休所关工委主任和驻地多所学校校外辅导员，他还把革命历史和中华文化内容制成图片展板，启发青少年奋发向上、健康成长。近三年就组织数万名学生参加各种爱国主义活动，深受同学们欢迎。无锡市青山高级中学有一个新乡班，施光华不顾年老体弱，多次来到学校为孩子们讲光荣传统，还先后资助8名贫困学生。
他好多次来到我们学校，上次给我们讲解了汶川地震，他这里也是革命根据地，我们了解了长征中过雪山时过草地时牺牲了很多人，很多女生也哭了，我们本来感觉不到当时的苦，现在通过石爷爷的讲解我们知道他们当时是多么的不容易。莫道桑榆晚，为霞尚满天，将自己夕阳晚照的光和热传递给他人与未来，总庄老干部的这种传承，既是两弹一星精神在他们人生中的延续，更是人民军队光荣传统的薪火相传。从他们心底涌流和奉献的是一股股民族精神的清泉，在美好梦想的感召下汇聚成奔腾不息的时代洪流。